確保愛國者治港是完善特區選舉制度的核心，但同時亦有助切實提升特區的管治效能。作為特別行政區和特別行政區政府的雙首長，行政長官是香港貫徹落實一國兩制方針和基本法的第一責任人，而特區奉行的是以行政長官為核心，直接向中央人民政府負責的行政主導體制。從實際操作上，我認為行政主導和行政機關與立法機關互相配合、互相制衡並無矛盾，只是過去一段時間立法會出現了極端的政治生態，拉布、攬炒等嚴重破壞政府和立法會應該良性互動的關係，窒礙了有利香港發展經濟、改善民生的立法和撥款工作。自去年11月這一批為反對而反對的議員離開了議會之後，本年度的立法會可以說是成果豐碩，將一共通過46條條例草案和審批超過3200億元的撥款，確切履行立法會的憲制職能。第七屆立法會會期將在明年1月1日開始，在完善選舉制度之下，90位來自不同界別、符合愛國者治港的議員將負起監督政府的功能。為了加強行政和立法關係，我今日聯同施政報告會率先公布特區政府梳理出的40項立法建議，以供社會早日討論，讓立法會可以更好擔當反映民意的角色。